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16日公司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淑君。新闻开始来看中华民国野鸟协会将予国际鸟民除名，因为国际鸟民要求中华野鸟协会必须爱改名，佮爱签一寡政治表态的文件。中华鸟会是认为，因是野鸟保育组织，佮政治无关系，无需要来表达立场，所以拒绝签署。外交部认为这嘛是受到中国影响，嘛表达谴责。 官方网站抛出中英文的声明，中华民国野鸟协会表示，因为国际鸟民认为讲中文名对东坡关系造成风险，所以15启用除名。外交部认为中国政府不当介入国际鸟民的运作，要求中华鸟会必须保证无促进中华民国的合法性，还有台湾脱离中国独立。当然，无政治性的生态保育活动拢要监视甲压迫，针对这个代志是强烈谴责。国际鸟盟因为中国政府的压力。 企图强迫中华野鸟学会要签署政治性的文件，以及要求更改中文名称。随即，他们以毫无根据的风险问题来片面解除伙伴关系。国际鸟盟的作为将难以取得其他会员的理解，还有国际社会的尊重。 中华鸟会1996年就加入起国际鸟民，最近这几年面对着改名的压力，国际鸟民要求中华鸟会来改合法注册中文名，而且签署相关政治表态文件。不过，中华鸟会认为讲，因是野鸟保育的非政府组织，唔捌伫这类议题表态，所以拒绝来签。外交部对于中华野鸟学会捍卫自身的权利以及国家的尊严，他们奋战到最后一刻，我们表达高度的肯定与敬佩。 外交部，我们将训令驻英国代表处，也就是国际鸟盟总部所在地剑桥，来正式表达我国的严正的关切与抗议。对鸟类来讲，世界上并无国界分别。不过，即马虽然保育，就去用要求爱政治表态。国际鸟民的人面前有真侪网友留话表达不满。中华鸟会是表示，19会举办会员代表大会，讨论各种可能应用的方案了后，到时阵有正式的决议，才个对外说明。记者综合报道。 来关心天气位伫菲律宾附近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今仔透早2点已经发展成今年第11号的轻度风台红霞，应该会伫这个礼拜5登陆越南哦。对于台湾并无直接影响，也毋过受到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佮加上锋面通过，拜六礼拜全台湾拢有雨水。 今仔明仔载2天哦，台湾是吹较热热的偏南风，台东佮恒春半岛有局部的阵雨，其他的地区是多云好天的天气。南部地区佮有其他山区过道有局部的雷公雨。伫温度方面哦，日时各地温度上悬是伫33度到36度，其中大台北、南投、彰化以南地区，佮有花莲、台东嘛有36度以上的高温哦，各位观众朋友爱特别注意。 再来看美国西岸野火是搁一直炭烧哦。波特兰伫15早起是全球空气污染上严重的都市。另外，伫南加州的山鸟野火，一礼拜外已经烧掉半个台北市的面积。 奥勒冈州的野火继续伫咧滚加，波特兰市区蒙恩散布。根据瑞士空气清净科技公司 IQAir 的报告，15早起波特兰、温哥华啊，佮西雅图是全世界空气污染上严重的3大城市。根据空气品质的指标，波特兰是455，指标范围对0到500，300以上是上严重残疾的危害，健康威胁达到紧急状态。所有人拢有可能受到影响。西雅图161，温哥华是158，两个残疾拢是无健康。 I don't think that we should be outside, but at the same time, what else? I mean, we've been cooped up in the house already for months, so it's kind of hard to dictate what's good and what's bad. 奥勒冈州的州长已经要求总统川普宣布这届野火是重大灾难，才会当启动联邦协助，避免代志扩大，而且提供25万个 N95的喙罨，提供予龙岗、部落族群，啊，佮其他呼吸道较危险的族群。目前野火已经甲超过4000平方公里的面积，啊，佮100栋厝烧掉，上无10个人无命，官方佮警告可能会佮增加。 若是伫咧南加州已经烧超过1礼拜，山鸟野火目前也搁伫咧抢救，火势控制6%。根据加州森林防火局的报告，山鸟野火已经甲145平方公里烧掉，已经超过台北市一半的面积。The smoke, the stench is not good. Because there was no wind. If there's no wind, these firefighters they can deal with this fire.
目前继续伫咧空中储水，避免对落下威胁扩大。啊，毋过空气品质伫咧恶化当中。根据南海华空气品质管理区所接到的通报，居民表示是闻到香茶，啊，个烘焙营业等等一寡气味较重的味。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带观众朋友来看今仔的报纸新闻，先来看联合报。世界贸易组织总裁决，美国对中国大陆超过5500亿美金商品加克关税做法违反国际规定，这是 WHO 头一遍裁决，川普对各国商品加征关税做法是违反规定。再来看《中国时报》，之前已经提到中华民国护照的前 NBA 球员林书豪，昨宣布讲，伊决定无要继续为北京首钢来拍球，因为伊有 NBA 梦想哦，希望会使搁再拍拼重回 NBA。再来看《澎哥日报》，台化工系教授李道中哦，本来准备要参加台湾科技大学的校长遴选，也毋过却传出讲有参加中国的千人计划，慢慢伫中国主持真侪项国家级的计划哦。教育部表示已经立案来调查，伊敢有违反相关的规定，即卖伊嘛已经宣布讲无要参选咯。再来看9月15日半暝，海巡人员伫屏东的垦丁外海哦，查到一只形状真可疑的渔船，透过仪器嘛发现讲有人跳落海游走。经过一天的追查，到昨下晡已经抓到27名越南的偷渡客，甲5名的船员。海巡人员伫咧屏东垦丁白沙湾，要抓非法入境的越南籍偷渡客。偷渡客15半暝2点外，去互发现坐一只后壁乌色的船仔，原本是往后壁乌渔港去，煞伫咧离岸边3海里的所在，我对顶被刷翻去。透早4点外，甚至有人跳船收起伫岸顶。热像仪发现船上有不明人士跳船，往顶白沙岸际求泳。第8巡防区随即启动应变查缉机制。据船长表示，再有30余名越南籍非法入境人士，于距岸约400公尺处穿着救生衣跳船求泳登岸。海巡署出动不少卡手，为半暝敲找到下晡，拢总抓到27个越南籍的偷渡客，甲5个涉案的船员。为着避免偷渡客造成防疫的空棚，海巡署嘛通知屏东县卫生署协助防疫相关的工作。初步的检疫都没有发烧，也没有疑似症状。那我们有特别把越南文的宣导单张也都有交付给每一个人。后续是由海巡署他们做专案的管理，会送到安置的地方。屏东县卫生局表示，目前已经抓到的27个偷渡客，拢已经有磅体温甲做卫生教育，其中有2个人，一个腹肚疼，一个头壳疼，已经安排送去病院治疗。不过，因为船长嘛讲袂清楚伊到底载几个人，敢若知影越南籍的有30多人，具体的人数海巡署还搁伫调查当中。记者综合报道。阁有喙暗国家队出问题咯，卫生福利部阁查到一间合作肯达医疗器材的公司哦，对外讲因的喙暗膜是马来西亚生产制造，也毋过使用中国货含伫内面，袂互民众。新北市卫生局要求业者回收哦，现场查到6万外地喙暗嘛先扣押。高大乡当初廖大明大汉后生廖雄杰成立肯达医疗器材公司，部署涉嫌进口中国製喙暗包裝成马来西亚生產製造，南地市品牌。新北市衛生局要求業者全面回收，也先封存6萬外片喙暗。新北市有跟食藥署这边做合作，那中央这边有 pass 有关于边境大量输入口罩的一个名单，那我们后续有派员前往稽查，那也会同了新北市调处。无出示许可证，却擅自输入中国喙暗，肯达加入假喙暗风波，假条无愿意对外说明，只是伫外网承认喙暗毋是 MIT， 也毋过讲拢有通过检验，符合国家标准。同时，官网表明民众若讲有疑虑，坚持退单，也有提供退货退款办法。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目前已经查到真侪不法事情，绝对被宽待。混充标准安全的口罩在市面上充斥。我们绝对会严以查，从严追究责任。那现在就先请他下架，好，那相关的，好，他好像进行了一些相关的标案，那我们也都会去彻查。对于新北各传出喙暗南做中国籍内皮，侯友宜再度发话，中央甲地方一定爱配合，中央提供进出口资料，地方会主动积极轰炸。卫福部调查发现，认为肯达涉违反药事法第84条，无经核准擅自输入，刑罚255条规标罪，目前专案交予新北市调处继续侦查。记者综合报道。
再来看全世界武汉肺炎疫情高的均价，全球的病例数已经超过2900万例，有93万人死亡。来看上新的统计，台湾暂时无新增加病例，目前是499例；中国病例有85000多例，香港4900多例，日本超过76000例。目前全世界疫情上严重的前3名是美国、印度和巴西。美国已经超过678万例，印度超过493万例。巴西超过434万例，伫欧洲方面西班牙超过60万例，英国超过37万例，法国也超过40万例。再来看香港有26位民主派人士，包括支联会主席李卓人、以团媒创办人黎智英、黄之锋等人因为因招民众参与哀悼六四事件的集会，去互香港政府指控讲因煽动民众无经过批准集会顶罪。昨伫出庭的时阵伊嘛呼吁讲哀悼六四事件是无罪。李卓人嘛批评讲这是政治打压。香港警方今年以疫情为由，头一摆禁止举办六四集会，也毋过支联会有缘号召民众悼念。随后有26名民主派人士，包括支联会主席李登辉、副主席何俊仁，甲一团媒创办人黎智英被控煽动他人参与无经批准这个罪，在我出庭应讯，李德仁批评政治打压可耻。31年來無忘六四，我哋香港人31年來都堅持，我哋好相信。呢個係我哋表達嘅權利，我哋憲法嘅權利，我哋係絕對有權悼念六四。但係，正如香港好多嘅抗爭者一樣，係被濫捕、濫控。李德仁表示，这个案件轉到區域法院，可能面對更加重的刑責，也毋過因無驚，堅持悼念六四的權利，也繼續關注中國人權問題。甲12名因為涉嫌偷渡被拘留的香港人，希望被逼下的人量責釋放。Very concerned about the 12 protesters from Hong Kong that are now under Chinese judicial system, and we express our hope, of course, for them to be released. 經過我3點鐘嘅提醒，一團媒創辦人黎智英加速發言時並無回答記者嘅提問，緊急離開。頭一擺出庭嘅黃之鋒、曾國輝等人也無繼續發言離開。26名被告原本得到無條件保釋，檢方表示，因為被告之一羅冠聰甲張坤雄已經離港，所以申請就其他嘅被告未當離港嘅限制，也毋過做着駁回。另外，檢方表示會將案件移交區域法院申請押後案件10月15再審。記者綜合報道。再來看歐美國家關心中國的人權議題，聯合國就是表示會派人親身去新疆來了解當地狀況。有歐美的高層甲中國國家主席習近平視訊會議，嘛佇會議中來表達對新疆和香港人權的關心。衛青相片中，伫個賀點的一間清真寺，佇2016到2017年被強制拆除前後對比，根據流亡的維吾爾人估算，這只是中國當局拆除1500座清真寺其中的一個之一。伫這維吾爾人夢想中的東土耳其斯坦共和國，也就是外界所叫做的新疆維吾爾自治區的土地，100萬到300萬的維吾爾人被關至所謂的再教育營進行勞改，也有世界因看到的監視器甲人面辨識系統，攏互因生活佇個驚嚇當中。歐洲理事會主席米歇爾、歐盟執委會主席馮德萊恩以及歐盟第一大國德國總理梅克爾，就是甲中國國家主席習近平的視訊高峰會上，都強調希望中國國家開放市場，也對新疆維吾爾人的隊伍甲香港佇新版國安法之下人權狀況表達關切。Concerning the situation of the Uyghurs, my office continues to engage with the Chinese government on the situation in the Xinjiang Uyghur Autonomous Region and the impact on human rights of its policies. In China, my office continues to follow developments in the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 particularly the impact of the National Security Law. Since its implementation in July, at least 24 individuals have been charged under the law. 歐盟要佇貿易利益甲關注人權摕到平衡並無簡單，聯合國人權機構目前應做真有限。巴斯萊正打算去新疆親身了解。美國川普政府直接祭出制裁措施，新疆甲安徽4間企業甲一間製造中心禁止輸美的產品有紡織品、棉仔、電腦零件等。美國廣播公司 BBC 的報道指出，中國棉仔產品全球市佔率差不多是2成，大部分來自新疆，當地也是中國境內
来石化产品主要生产基地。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媒体 CNN 表示，美国驻中国的大使被卸任，主要原因是答应总统川普要登去美国介助选。国务卿庞贝奥嘛伫推特证实这项消息，也毋过大使被卸任的代志中国并无收到通知。美国驻中国大使布兰斯塔德10时下晡6点外，透过美国驻华大使馆的微博发表计划离职的声明，内底写讲，伊会伫10月初卸任，而且当伫重新平衡美中的关系，希望双方会当公平对等。美国国务卿庞贝奥嘛伫推特表示，感谢布兰斯塔德大使对美中关系平衡做出贡献。不过，中共进前敢若毋知这件代志。我们注意到美方发布的有关推特。尚未收到布兰斯塔德大使将卸任的通知。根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引用几个所在来源指出，今年73岁，要做爱荷华州州长的布兰斯塔德，是因为总统川普的要求，结束伫中国3年外大使的职务，登去美国介助选。不过，美中的关系愈来愈紧张，冲突的事件一直发生。为香港版国安法的实施，美国宣布撤销香港的特殊地位。庞佩奥发表南海声明，认为中国伫南海领土的要求是完全无合法，加上美中要求对方爱把领事馆关起来，互相制裁公职人员。加上布兰斯塔德离职的消息并无讲到原因。另外，伊顶日捌投稿去中国党媒《人民日报》索取拒绝，引起袂少的质疑。庞佩奥嘛因为安尼批评北京，即届是以非正常的外交管道，单方面证实布兰斯塔德离职的消息。学者指出，这确实是真罕见。用 Twitter 这样不是一个非常正式的方式哈，有点算是以私人的名义在这边宣布，的确是比较罕见，那也比较不寻常。所以它这里面反映的基本上是美中关系现在的一个状况。好，充满了争议，然后彼此之间缺乏互信。我认为新大使在美国竞选以前是不会任命新大使的，那么也就是事实上这个变相的美国单方面就把驻华对外这个外交关系单方面变相的间接的暂时降为代办体了。美国总统大选11月份就要举行，驻中国大使伫这个时阵离职，嘛无宣布接任的人选，引起真侪猜测。目前选战的温度是愈来愈热悬，美中的关系嘛愈来愈紧张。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之前中毒的俄罗斯反对派领袖纳瓦尼传出已经驶落病床来行动了。俄罗斯嘛结束3天的地方选举，这届选举去互看作是总统普廷的期中考。选举的结果嘛是执政党团结俄罗斯党赢上济。俄罗斯联邦20个地区11到13这3天进行地方首长甲议会的选举投票，总计有16万人参选。10时为止开出的计票结果显示，前克里姆林宫的团结俄罗斯党伫科米达旦甲勘察加等超过12个地区得到大胜利。也毋过，第3大城新西伯利亚甲大学城托莫斯克反对派领袖纳瓦尼的人马摕到议会多数。Ну, у нас округ вообще особенный, Кировский, Вузовский. У нас здесь как бы такие люди, в общем-то, достаточно, скажем так, грамотные, достаточно современные. Поэтому, может быть, это и с этим связано. И поэтому голосуют за оппозицию? Может быть. Это мое предположение. Ну, возможно, это так. На вашей памяти такое был? Такие низкие результаты у «Единой России»? Нет. А вы сколько работаете? Ну, уже больше 15 лет。反对派领袖纳瓦尼顶个月20，就是伫托莫斯克机场准备前往莫斯科的时阵中毒，随后被转送去德国救治。纳瓦尼当时伫西伯利亚地区推动伊所倡议的聪明投票策略，呼吁选民将票投互上可能拍败克里姆林宫阵营的候选人。这摆的地方选举被看作是总统普廷的期中考，明年国会大选选情的一大指标。另外，中毒当伫德国柏林病院接受治疗的纳瓦尼，伊方10时表示，伊的病好起来已经会当落床抵战活动。德国政府顶日将纳瓦尼的检体送往法国甲瑞典实验室进行化验，结果印证德国实验室的发现，纳瓦尼是中着冷战时期所研发的神经毒剂诺维乔克。德国政府发言人塞伯特10时呼吁莫斯科当局需要对这个事件提出解释。法国总统马克宏伫甲普廷通电话中表示，希望伊量早解开这件想要谋杀反对派领袖的谜团。记者综合报道。
今仔国际上阁有啥物大代志？咱做伙踮台湾来看世界。首先是日本的官房长官菅义伟9月14当选执政自由民主党的总裁，今仔会伫临时国会洪选做首相。伫举办相关的仪式了后，新内阁会正式组成。内阁的新人选有包括日本首相安倍晋三的小弟岸信夫，会来担任防卫大臣。再来看美国国务卿庞贝奥伫7月底开始访问英国、捷克等欧洲6个国家，嘛对中国的威胁提出警告，积极中华美欧联盟。庞贝奥伫一项视讯演讲嘛讲到中国的挑战伊表示北京暗藏武汉肺炎的疫情，甲一寡阿爸的行为，已经互世界各国看清楚中共咯。伊嘛真欢喜看到真侪国家的觉醒。再来看世界贸易组织 WTO 表示讲，美国川普政府这几年来针对中国商品扣关税做法是违反国际规定。华府已经针对超过5500亿美金的中国商品扣关税了。虽然 WTO 裁定美国违反规定，不过因为川普政府已经成功来瘫痪 WTO 的上诉机构，所以华府只要伫未来60天内底提出上诉，都有机会会使来好决裁决。再来看中国的解放军东部战区第14发布几啊张暗示演练的相片，外界是认为发射的飞弹是解放军对台作战要使用的东风11底停的飞弹，嘛因为这款的飞弹较有材料，会使来阻挡爱国者飞弹。有学者是认为这是中国对台湾甲美国关系密切表达不满。另外，中国伫昨红海嘛发射飞弹，对外来宣布讲，已经有几台湾的天顶来飞过去。咱的国军嘛讲全程拢有掌握。中国宣布，中正11海峡运载火箭15伫黄海完成发射，将甲标卫星送入预定轨道。穿越航天伫推文中国直接点名会飞过台湾上空，为轨迹图应发现，中正火箭为黄海海上发射基地发射了后，整流达第一只火箭会落伫东海海峡，搁继续飞，按算穿过台湾本岛上空。往南经过菲律宾等，各向南飞向南海方向。国防部强调，已经有充分掌握。地球轨道，这全世界地球轨道都任何国家都可以运行的。它的这个北斗卫星，经常在我们这里在地球轨道对我们征兆，那美国也是对它征兆啊。中正11号火箭是小型全固体燃料运载火箭，有快速进入空间、应急发射能力。中国发展超过30年，这摆是346摆发射，已经加入中国运载能力上大的商业火箭。只需要国际主流发射计数1/3，用提供专属服务，加速中国提升军事力量的后盾。解放军东部战区14伫官方微博发布真一张夜间突击演练相片，继续真济岛大进行多轮火力打击。外界解读是发射东风11底停弹道飞弹。东风11被认为是解放军对台作战首轮使用的飞弹武力，射程300公里，会弹起分离，也明显片爱国者飞弹哪吒。爱国者3跟我们的天宫3都是采取直接撞击，因为我们有很好的相位阵列雷达，可以分得清楚你的火箭你火箭跟你的弹头分得清楚。学者分析，中军是针对台美关系密切，国军并其推演有密切关系，就此释放威胁的政治讯息。面对台海局势升温，美国国务卿阿泰佐卿是打回，伊强调美国一直拢伫咧。The United States has maintained its presence in the region and demonstrated our resolve to prevent unwelcome and certainly unhelpful military adventurism. 伊表示，美国高度关切中国伫台海南海军事行动，无正当利用渔业资源、有矿资源开发等行为。美军有防范无受欢迎冒险军事鼓动决心，各呼吁中国用对话和平管道解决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中国中央电视台主持人披上王金平要去中国讲和的言论，嘛互海峡论坛出现变化。国民党决定无要用政党的形式来参加，后来是国民党的林英德讲要用个人的身份去参加，也毋过外界嘛是有真侪议论。林英德最后嘛决定讲要配合国民党的政策，取消行程。
国民党决定无要参加今年的海峡论坛，主要原因搁伫中国央视主持人李鸿的求和的讲法，引发各界争议。伫等未到公开会议的情形之下，国民党中央决定今年无要派代表团去，但是阁有风声讲，前代理党主席林荣德要以台商个人的身份去参加，再度引发讨论。15中昼，林荣德发出回应，表示讲，伊配合国民党的政策，也阁因为伊事业受过无用，已经取消行程。党主席江启臣表示尊重。那这部分我想这个要尊重他们个人的决定。所以这样讲的话，那就这次海峡论坛就完全没有国民党人去了。还是有个别的，因为有一些台商可能也在那边嘛。你自己有没有很强烈的感触？这的确超乎我们原本的预想或者的准备啊。为决定要去到无要去事件发展，江启臣坦白讲，超过伊有期的想法，因为为决定派前立法院长王金平做代表团的团长带团参加海峡论坛以来，波折真多，尤其是求和的讲法，甲国民党出团的步调拍乱。江启臣两度化话要求央视相关董事另爱公开会议的，而且以等对方的回应。国台办跟我们的消息说，李鸿会在第2次的时候呢，来讲出这样的表示歉意的话，所以我们一直在等，但是等到最后，等到最后，他还是2次公开讲，还是求和，就是追求和平，还是欢迎王院长，对这样的致歉的话，一直没有松口。虽然海峡论坛后，民进党政府认为有高度统战的性质，国民党还是当年拢会派人参加，今年嘛是同款，佮加上两岸关系紧张，佮有美中的外在因素。江启臣指出，希望利用海峡论坛的机会，表达台湾人民的意见。煞想袂到求和的讲法有争议，党内外拢有反弹的声音。不过前台北县长周习伟伫面前发声，表示家己愿意参加海峡论坛，恐惊佮会再度引起党内的争议。记者综合报道。有5个参加香港反送中运动的少年人偷渡来台湾，有主持的媒体人把这项代志爆出来，嘛引起各界对停香港的做法有真侪意见。目前蔡政府的态度是港澳条例都有够力，也毋过有人权团体是认为一定爱说难民法。铜锣湾菜店的店长林英基是认为讲保持一寡空间对香港人较有利。台湾的媒体工作者郑胜雄9月13日面册表讲，有5位抗议香港反送中的少年人来台湾寻求庇护，对今年7月18逃难要来台湾，经过东沙岛的时，被陆委会扣留到打2个月过，也无管到含厝内的人直接，形容因的状况是比难民也搁较惨。总统蔡英文过去就表态讲，台湾无需要难民法，强调港澳条例就法度专案处理。不过，台湾人权促进会秘书长施益雄认为，爱有法律的依据，才有法度真正保护香港人。就这5个人，其实拢凸显出包括那监护院改案一个非常明确制度性的保障。只要是符合难民公约加寻求庇护者，也作为国家拢变改案一个机会，在那个申请庇护的审查机制，政府会当利用即马比如讲移民署所有的即个收容所，会来个暂时做安顿，无就是讲委托民间专业的团体做这个生活照顾，嘛会使做这个医疗，还是讲心理这个住商这个照顾。铜锣湾菜店的店长林英基认为，等下疫情较厉，需要寻求庇护的香港人会搁较侪。因认为蔡总统即阵对香港人的人道救援方案，其实保留存有的空间，对香港人其实有利。中国大陆叫你们干预，他们已经把一个很简单的可以做的事情变成一个复杂的。我所知道的是，中间有一个空间可以处理，它是一个没有所谓的很清楚的法律条文嘛。这阵疫情也未完全冻点，香港的政治和经济佫因为国安法受到袂少影响。面对不安的社会趋势，香港人要好起好强，台湾又佫会当出偌侪力，也是即种党眼前的一大挑战。记者民进张玉水台北报道。彰化是全国市地第3座县市，昨农委会正副主委到溪湖去甲市地户来座谈，有人质疑讲来遮是要甲因安搭，爱因莫去台北抗议，也毋过主委陈吉仲是表示伊无即款的想法，现场嘛有人举牌来反对美国猪肉进口。诸位好。
农委会主委陈吉中到彰化县客户镇公所准备按200多块猪笼面对面沟通，因为彰化县饲猪协会表达反对美国猪进口，也表示要北上抗议。被问到来到这是不是来蒙头，但注意反驳，讲这是故意歪曲。在座谈会上，伊对猪笼挂保证，会将冲击降到上低，全力平稳猪价。将对市场的部分有任何的变化，农委会一定会出手，维持一个上好的水准。我想安尼时阵市猪，我想照未来吼。面对农委会规划8亿基金，要用伫8大项目，互国内饲猪产业升级。有猪农认为，这钱应该直接用伫农民身上，设法互猪农面对美国猪的竞争的时阵，用存活落来，毋是去讲遐个伤过远的代志。这8大方案就是提出要补助，要来辅导什么冷冻厂，要什么新型的设备。啊，囝大还未生的，无情，就讲要去叫一下，这个一下公司要来甲做工啊。地方人士也表示，有300种的美国猪，就是对人体有害。为什么政府一定爱人民做出选择呢？很简单嘛，为什么要去选择？所以你还是不要进来就好了。坚决反对嘛？我坚决反对啊！大陆都反对了，欧盟全世界100多个国家都反对的，为什么我们要进呢？座谈会会场后面虽然猪农无起来抗议，不过不少人举标语，表达坚决反对美国300种猪肉进口，拒绝300种支持台湾猪。要人准备好反美国猪公投连书。佮表示，面对政府无顾农民权益，因还未打消北上抗议的想法。记者综合报道。最近蒜头的介绍是几家真惊人，婚姻检调14暗时搁再启动调查，嘛查到有农会理事长的仓库有囤40吨的蒜头，不过理事长是讲哦，这个蒜头是要来做种的。即马蒜头的价值是真悬，婚姻关调查站几工前到好买，调查一个姓林的生理人囤150吨的蒜头，初步调查是无具体违法。不过婚姻地检署立案追查，轰查即马任何可能有囤蒜头的农民也是蒜商。14暗搁到元中乡农会理事长陈永华的仓库调查。啊，乡今日起这样悬哦，因着政府哦，嘛爱出来了解。实地了解，讲我写习惯去这样悬，了解一下，这是正常的啦。这阮袂感觉讲什么意外啦，或者阮是拢当接受啦。我嘛做生意配合伊啊。元中农会理事长陈永华表示讲，伊种蒜头30多公顷，有做蒜头加工，即马放的40吨蒜头，拢是今年4、5月采收期了，剩的拢是准备要做蒜种使用，无要囤货也计销。呼吁啊，现在已经属于侦查的阶段啊。如果任何人啊有相关的那个证据资料啊，我们也欢迎说向本署提出，那也宣导啊，希望能够勇于的检举啊，那我们会积极的查办啊，以厘清事实的真相。云林县农业处是表示讲，云林蒜头的产量是占全台的9成，希望产地蒜头通稳定供应全台市场。若是有调工囤货情形，希望相关的单位严格处理，卖互守法的蒜农，佮有生理人红误会。记者综合报道。针对台电母盖牌事故造成4人死亡的意外，昨发地村的村民嘛去台电定情，因讲哦，以早就无发生过无通知就熊熊放水的情形。另外，警方嘛发现讲水门的控制室竟然无监视器，会影响到案件的调查。几啊十个村民向台电表达因的不满，13因为母盖牌排水有各样，电视去录影的2个家庭拢总4个人死亡。长期住伫母盖牌附近的村民，大概是感觉真惊吓。把我们这个部落都当作是一个生命的一个团体啊，已经发生好几次了，你知道吗？台电母盖坝伫1934年启用，甲落水溪甲万代溪的溪水查落来，送去日月潭发电。不过当地居民认为讲，母盖坝下底积塌的情形真严重，可能会影响到水坝的安全性，嘛几啊届向排水，互住伫水尾居民的安全受到威胁。已经在被50几年了然后。你说气息故障，我们是不认同了，所以我们要明确的答案给我们。台电表示，母盖坝的结构真安全，而且拢有定期做检测。水坝虽然经过86年，不过也是符合安全标准。也若闸门各样的问题，代志发生的时阵，嘛有成立应变小组要调查原因。根据台电的调查，
6號的閘門伫13透早4點12分向家己開開，值班的人員煞伫16分鐘了後，也就是4點28分才開始操作要甲關起來，到4點43分才規個完成。也若第二屆向家己開開是伫5點08分，毋過即屆煞1分鐘就關好啊。這段時間值班的人員伫創啥，檢調要查好清楚，恐驚無遐爾簡單。中公室並沒有監視器以及監視方面出現值班人員的問題。本署檢察官尚在調查中。檢察官發現講，中控室並無監視器，真要查清楚值班的人員迄當陣到底有疏失無。目前還佫在查相關的證據，也若過往的4個罹難者嘛攏已經送去台中市長羅秀燕嘛去治癒。另外，迄當陣家己爬去華頂的羅先生，想到迄當陣的情形，情緒也是真激動。人都是整個沉下去的啦，你要去摸到誰都根本摸不到。羅先生分署有幾個所在攏切傷，雖然性命有保掉咧，毋過要是無法度接受伊的某囝去互大水流去，因若後手國賠的代誌，伊講目前也無心情通去想，嘛無願意表示其他的意見。記者綜合報道。高雄發生一起涉漏的事件，業者嘛進行廣線的檢查，目前檢查的結果是正常的。環保局嘛閣繼續的抓漏，市長陳其邁是要求業者今仔必須得愛交出報告來說明個清楚。工作人員操作探證機，甲技術收到污染的土塊，送去實驗室做化驗。高雄市前鎮區11發生乙烯外泄了後，環保局10時下晡去關賓館附近擴大監測的範圍，而且挖一個簡單的水井，採集地下水送驗，希望趕緊找到乙烯漏泄的所在。也若高雄市長陳其邁嘛強調講，業者若無交代好清楚，就袂批准因復工。這個漏氣或者是問題真正的原因交代清楚。假如沒有交代清楚，就不准復工。環境檢測的部分原則上我們是都持續在進行24小時的部分。那土壤檢測今天布點採樣完了之後，我們會回去做化驗分析，來看結果。在1個禮拜以內，趕快能不能有一個檢測結果出來。漏泄的原因甲地點，將代誌發生到呾，要是無答案。10時市府召開第1屆檢討會，要求華運、大塑、阿珠、大陸等等4間業者，愛趕緊找出乙烯漏泄的點。不過目前大廣線的3間業者做加壓的檢查，檢測的結果攏顯示正常。6、7年那個海巡路跟中山多路他們氣爆，他們也非常害怕。那不是害怕，會好像人間煉獄啊！麻煩里長盡量看是否能把地下那個油槽管移開住宅區。當地里長表示，乙烯漏泄的事件發生了後，大家伊攏會去現場看檢測的進度。因為政府當時才會給因答案，民眾攏真關心。從高雄氣爆發生了後，對氣體漏泄的代誌，大家是感覺真敏感。希望政府愛量早甲台佇咧徛街下底的廣線剔除，唔通互民眾生活佇咧驚嚇當中。記者綜合報道。再來看基隆的這邊國小昨下晡發生一件意外，有一個國小6年仔學生落入去校園內底一個6公尺深的坑內底，經過搶救，目前是無性命的危險只是面的骨頭逼起。學校認為講是因為最近落大雨才產生這個坑。基隆市正平國小下晝3點，一名國小6年仔學生摒掃的時間，無細膩落佇學校內底資源回收廠的大坑。這個大坑深6公尺，向下卡看地基完全被舀空，消防人員佇坑內緊急搶救。那邊是空的，你往後退一步。那邊都是空的哦。我們同仁一直給他呼叫，然後給他檢查，他都沒有回應。他臉上呢有一些擦傷。3乘4到5公尺應該有，那5公尺，因為它底下還有很多地方，門那邊是掏空的。正面國小後邊挖建一條溝仔，資源教室內底的崩立大坑，一路通往學校後山的溝仔。消防人員佇工人引導之下，為溝仔清理坑內來搶救，將這名學生送往病院。大坑已經危機封鎖線。學校老師表示，頂禮拜5也無發現這個大坑。學校活動中心4區位的土石鬆軟，學校初步認為，疑似是家人連日的大雨沖海地基造成大坑。應該是試圖從裡面開門啊，但是沒有發現說有一個那個地基掏空的洞，然後就一腳踩下去就跌下去。發現說有顱部跟顏面骨的骨折，目前的話生命徵象尚穩定。小小學生送醫了後，經過搶救，意識穩定，無生命的危險。也毋過頭殼面的骨頭肌基頂傷勢，後手有緣愛佇家護病房繼續觀察。記者綜合報道。
托育补助月例津贴增加哦，这是总统蔡英文选举的证件。卫生福利部昨暗公告讲，托育补助要为6000块提悬到7000块，月例津贴为2500块增加到5000块。卫生福利部是说明讲，申请托育补助的家长大部分拢是双薪的家庭，所以甲申请月例津贴的家长无啥相共，所以每个月2种的补助才会差2000块。也毋过有民间团体是质疑讲，这造成本来准备要公共化的托育制度，所以希望政府会使过来做评估。再来看政府目前推出疫情的纾困专案，因为申请的劳工真侪，银行的员工嘛需要一直加班。台北市劳动局嘛公布劳检的结果，包括台湾银行在内的6间银行全部拢违规。民众坐伫柜台头前要申请纾困贷款，银行的人员是无严格，一直处理文件。台北市劳动局顶日接到陈情，讲银行的人员赶要办纾困贷款的业务。超时做工课，减领加班费，还佫有人一个月加班超过60点钟。也若劳动局长7月底到8月中，几个届暗时带队去劳检，包括台湾银行在内6间金融机构，检查结果拢违规。资方不要拿着这个事变当这个挡箭牌，甚至就是开了这个所谓的过劳的大门。如果造成劳工的这个职业病或者是过劳致死的时候，我相信这东西代志大条的呀啦。劳动局发现不少资方软法令的空棚，亲像台湾银行修改员工加班上紧绷的时数。以值班费取代加班费，加班4点钟，敢若会当领600块。还佫暗示员工甲加班费换做补休。也若渣打银行是无照实际员工出勤的时间。另外，富邦、凯基、关台3间银行延长员工的工时，拜6礼拜加班，煞减付或者是无付出勤的工资。富邦甲关台嘛无伫个期限内通报工会，或者是劳动局被查。也若信保基金伫个无工会同意之下，就偷偷互劳工加班，而且伫个劳检的时阵，有不少业者赶紧互员工下班，避免违规。主管还当着我的面说：“现在通通下班了，现在都是下班了，记得要报加班啊，记得报加班哈。”劳工要的是努力的工作，但是不是要卖命哈？那我想这边我们是做这个呼吁，就是说希望劳动部呢，就是把那个后门给关起来。劳动部顶一日提出头家人若伫个符合天灾事变或者是突发事件的法定条件之下，放任劳基法的限制。无需要遵守逐个月的工时限制，还佫有7天休1天的规定。全国金融工会表示，纾困3.0就要实施，呼吁资方毋通佫摕事变来做借口，排除劳基法的规范，避免类似的情形佫再发生。也若去互点名的银行是无回应。另外，劳动局强调讲，涉及违法的金融机构，若是违法的事实确定，会当处新台票2万至100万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10月份有2个连续假期，一个是中秋，一个是双十节。为了避免塞车，交通部整合1968 App 甲幸福公路 App 也毋过顶头的资讯讲真正有路用咧。交通部长林佳龙是讲，嘛是爱试过才知影。点开国道1968 App 头一页，就直接会当由快捷开关连接国道5号路凤泉区用路人会当试算行各个旅行时间，塞车时会当随便到太太公路。北向的话有几个交道路口。然后透过国五本身通过雪隧到南港系统的时间这样做比较以后，他再选择他最想要最佳的行驶路径。包括各个每一个交流道匝道排队停等状况，也拢会伫各个路况专区。另外，公路总局所属的幸福公路 App 也会伫即时路况专区直接语音播报，用路人设定的起点甲终点，包括公路甲国道的旅行时间。大家走到这个地方，你按了这个 I 就可以知道。国3南港至国5头程39分，会提供相关的旅行时间跟拥塞的状况。大概是极尽所有的方法，但是这个所有的方法能不能成功，其实还是有待考验。交通部分析，今年夏热，各个交通量比去年增加20%，惊各个路南车流有一半是惊疏化解。有了今年中秋国庆连续假期，各个甲疏化路龙，尤其是交通困难的路段，塞车是难免。公路总局也表示，内部已经启动，刚是要开放疏化解路径，互大客车行驶的评估案，也毋过牵涉环境保护、救灾甲交通管制，需要审慎的评估。10月份2个连续假期，确定拢未开放疏化解路径。记者综合报道。人讲食到老，学到老，来看台中一位今年91岁阿嬷伫社区学英文，是学甲比囡仔更较认真哦。伊讲因为囡仔时代无时间通好好啊学，即摆有老师教，当然嘛爱拍拼学。It's simple. Just enter where you want to go.
用英语读文章，搁来做笔记，无讲你应该看袂出来。这个坐伫咧台中市大甲区中青学院内底，英语讲甲写叫的柯吴秋燕，今年已经91岁啊。我喜会就水，用讲好到老，学到老。这个头脑才袂歹记。散步时呢，拄着向个美国人我对家牛帮你呢，伊对甲伊。Thousands of places. 不管好天也歹天，老阿嬷柯吴秋燕，逐礼拜拢会对台中市坐车去区公所上课。伫咧班上是认真又搁积极，当着袂晓的，一定会向老师请教，甲问甲会。Of the digital technology comes. 毋那干那柯吴秋燕阿嬷是班上正人学习的模范，这位今年88岁的单数班阿公也输人毋输阵，一步一步靠英语的思虑，透过这寡免费的英语课，完成心内想要甲英语学好好的这个心愿。过去因为英文的程度并不是很好，不过利用这个机会增进自己的能力可以消遣，也可以有时候说不定可以用到。大家都很好学，他们对不懂的东西呢，都会勇于发问，跟我们现在的学生很不一样。逐礼拜固定2天的英语课是在中部上界期待的代志，因为踮遮毋但交到同齐学习的朋友，也用英语探索无同的文化，确实展现食到老、学到老的精神。记者综合报道。唱阿卡贝拉毋是少年囡仔的专利哦，来看屏东县有一个已经成立10年阿公阿嬷组成的阿卡贝拉乐团，年纪上大已经得要80岁，咱做伙来听因美妙的歌声。无任何的伴奏，徛伫台顶演唱的人，就爱斟酌甲唱家己负责的声部，毋好去互对方的音抽走。这个由屏东县政府成立，号做超世纪阿卡贝拉的人声乐团，即阵已经成立10档啊。他们的音色当然没有我们年轻人漂亮，可是他们老成，他们的音感跟音准经过一些锤炼之后呢，进步了很多。超世纪阿卡贝拉的人声乐团年岁上大78岁，众人拢因为对唱歌有兴趣，全结合做伙，固定时间练团。无同的声部，不过同款美妙的歌声，互这条诗歌有新的生命。成员内面有人原底就是9岁唱诗歌的，不过完全无伴奏的这种唱法，也是真有挑战。有时候尝试都是一个人一步，当然有时候会2个，有时候会1个人一步，所以你就变成要非常的准，完全靠声音去控制那个音部。所以是对我们的有一个很好的挑战啦。同齐唱歌也替对方合音，这个超世纪的阿卡贝拉人声乐团唱的是1950年代的歌曲，也是因对表演艺术的热爱。记者综合报道。台湾囡仔歌的国宝音乐家简尚年已经重视台湾歌谣的研究甲创作，特别半世纪了。最近清华大学图书馆特别规划一个唱咱的歌简尚年的台湾音乐路展览哦。那么做伙来听歌看展览。珍贵的创作手稿、歌谱，也有简尚年老师侪侪研究资料，这是国立清华大学主办的展览，希望透过展出，互民众对咱台湾的乡土音乐有更较深入的认识。老师的生平记事，都把它列出来让大家了解。那我们也希望可以借由这次的展览，让大家认识，对台湾的传统音乐有更多的认识跟接纳，这样子。大家若来参观这个展览，较亲像恁嘛来和我做伙行过一届台湾音乐文化的路共款，你就会感受到讲，咱台湾音乐，尤其是伫歌谣的部分，伊的初步的这个轮廓是生做安怎？台湾港语、庙口戏曲，也有南北管传统歌谣的旋律，深深留伫简尚年的脑海。展览嘛安排老师的演讲活动，互民众会当哪听哪感受台湾歌谣的美丽旋律。这个9月2到迄天，特别嘛要办一个演讲会，为下晡2点开始，
这个主题就是要来讲简上人的台湾音乐之旅。嘿嘿，大家来看，我哪讲的哪唱，哪弹哪唱，哦，讲我的行过路，都亲像台湾音乐的路同款。音乐本地就是族群融合产生的文化，台湾多元的族群成就丰富的台湾本土音乐。简上仁老师嘛积极伫台湾各地头进行教学计划，鼓励大家会当加入台湾歌谣的创作，有创作才会当和台湾歌谣唱活水。记者杨淑晴、张学水新竹报道。来看全球面积上大的潘塔纳尔湿地，今年已经超过230万公顷的土地哦，有差不多23个台湾遐尼大。当地动植物生态嘛真惨哦，目前知影至少造成200只的美洲豹，毋是死就是受伤。受伤的美洲豹豆豆行来好比避难，小甲大大的涂骹有扣起的尸体。这是伫咧巴西南部全球上大的潘塔纳尔湿地，有4700多种的野生动植物伫遮生活，包括强要绝种的美洲豹、水滴，还有哪只金刚鹦哥等等真珍贵的物种。毋过今年以来，当地发生真万件野火，甲230万公顷的林地烧掉，真侪野生动物走袂赴全来死去。救援人员顶一日救出一只细只的美洲豹，伊的四肢骹拢互烧着伤，赶紧送病院治疗。这只细鱼嘛，因为踏着真少的土，已经强要死去。E aqui também descamou, tá vendo? Ele perdeu até uma unha. Então a tendência é que a gente ache sempre animais desidratados, ou porque foram expostos ao fogo e à fumaça, ou simplesmente porque queimou e não tem água perto. Então eles vão literalmente desidratando, definhando. 经过兽医抢救了无效，这只细型几分钟了就宣告死亡。Tem uma perda bastante acentuada de espécies, né? Seja de insetos, de répteis, né? Jacarés, serpentes, que não conseguem escapar. Eles acabam sendo dizimados. 动物团体初步估计，潘塔纳湿地野火已经致死200只美洲豹，毋是死去就是受伤，或者是封闭岛离开生态地。救援人员特别做一个防火的隔离区，希望会当阻止野火继续传。毋过野火因为靠打甲高温的关系，传甲真紧，互消防人员真无用。Então, realmente, isso aí é uma das principais dificuldades aqui nas ocorrências de incêndio. Aqui no Pantanal é o acesso à linha de fogo. Então, mesmo que eu tivesse o efetivo, eu tenho os meios, né? A gente não conseguiria ser efetivo no combate direto às chamas, né? 研究人员估计，目前潘塔纳湿地已经烧掉1/7左右的林地。若是雨季爱到10月份才会来，伫雨季进前可能有更较侪野生动物去互消失。当地正在面对毋捌看的生态灾难。记者综合报道。鹿岛是中东国家真重要的运输工具。沙烏地阿拉伯开超过10个代表去一间鹿岛的病院，毋但要来醫病，嘛希望使研究出如何品種的鹿島。伫咧手術房内面，2頂手術床合起來，頂頭多一隻四隻腳攏拔起來，頭固定條嘅鹿島。醫生準備要替伊動手術。這是沙烏地阿拉伯中部的卡西姆省，當地是國際真有名的鹿島市場。第7月，才去一間專門伫咧治療鹿島的薩拉姆獸病院。137 مليون ريال الاستثمار في المستشفى للإبل لم يأتي من فراغ، وهو لأهمية هذا المخلوق الغالي على أنفسنا والغالي على أجدادنا، لم يأخذ حقه من التطور بالبيطرة والتطور بالأبحاث مثل الأبقار مثل الخيل。这间全世界上大的鹿岛病院有7万平方公尺，若是替一般动物提供基本的医疗服務，替鹿島治療慢性病、傳染病，也會當做外科手術加放射治療。الحمد لله ارتحنا، حصلنا علاجات يعني كافيه للإبل في اي نواحيها. مثل الحين حشواني هذه يعني حصلت عندهم علاجات ما حصلها برا الصراحه، سواء في اي شيء. وعندهم طعم كل الشعه وعندهم تحاليل وبعد فيهم ميزه سريعين。卡西姆省有全世界上大的鹿島市場，在國際上真有名。開這間鹿島病院了，有一寡鹿島的主人甲保育的生理人會帶因的鹿島來這看病。مستشفى الإبل هذا نعمة من الله، والله اللي سخر لنا الشيء هذا. كنا نعاني من مستشفى الإبل ونناظر للأحساء، ولا قصرت الجامعة حطت مستشفى هنا، بس يعتبر المستشفى اللي نشأ الآن وهو على أول نشوءه خدمنا خدمة زايدة وكبير مسطحاته، والآن حنا طاع عنا
98% من المشقة لأنه قريب لنا. 除了治疗这做绿豆的药增加反式的研究，也有相关的胚胎移植的技术，希望会当培育出品质更加好的绿豆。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明仔2天，台湾是吹正小暖的偏南风哦。台东佮恒春半岛有局部的阵雨，其他的地区是一份好天的天气。温度方面哦，你是各地温度上悬会到33度到36度，爱特别注意哦。咱做回来看详细的天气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5度。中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5度；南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5度；东部地区上低26度，上悬34度；华岛地区上低26度，上悬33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公视第2台的早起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头家。今仔日是要叫我来教大家数字呢？嘿，我是袂晓啦。不过我会使来教大家一个词：数银仔汤。数银仔汤汉字写作数银仔汤，罗马字写作424。圆啊，汤汤，说第1条，圆第5条，啊第2条，汤第1条。烧圆啊，铺圆啊，食圆啊，是咱一寡节日的民俗。不过伫台语的语词里，有一款圆啊是袂当食的，就是烧圆啊汤。烧圆仔汤的意思是咧讲，为着猫咪即位，也是报工程的时阵，摕利益去甲竞争的人对换，互因退出，通互家己减少竞争，安尼就叫做烧圆仔汤。伫台湾较常听到的烧圆仔汤有选举甲报工程，不过选举罢免法内底有规定，选举若烧圆仔汤爱互掠去关。这叫做烧圆仔汤条款。无啦，水果是我种的。烧圆仔汤拢是为着大利益，才会足侪人唔惊代志逼空、封关、冒险咧请拼，有时甚至连命都无去，也是唔通安尼才好。人讲分袂平，拍甲29暝，意思是讲。咧分利益的时，安怎分，拢会有人感觉无公平。分到尾啊，甚至冤家相拍，冤袂煞，拍袂煞。谢谢。佮有一句俗语讲：选举无师傅，用钱买着有，是咧警惕台湾较早的选举现象。民众拢知影啥人咧买票，简单司法机关唔知。六烧圆仔汤，铺圆仔，逼空，车饼，分袂平，
拍家己狗眉，选举无师傅，用钱买着有。大家拢知影头家我做人脚踏实地，骨力拍拼。拄着竞争的时阵吼，去甲人烧伊啊汤，我则无爱咧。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